每年3到5月份是鸟类繁殖季节，在福建厦门云当湖水域，不少白鹭长出了繁殖羽，看上去犹若白衣仙子。它们聚集在木桩上，时而觅食嬉戏，时而翩翩起舞。据介绍，雌雄白鹭在繁殖季都会长出繁殖羽，而雄鸟的繁殖羽会更华丽一些。